的枪呢？你不要怕，现在是换岗，怪不得那人让我躲开，他说这帮人给走这个道。嗯，录一下，录一下。是，这个比那个希腊的漂亮。希腊那个可丑。是是是是。这大哥走了。他们要这么一直走到家吗？这路太远了。这几个大哥进去了，竟然能赶上老兵换岗，很有意思，很有意思。三弟，怪不得刚才没人在那照相，因为他们换岗了。吓死我了！他去跟那两个人合影的时候，我拍，然后他们正好都换岗，突然就换岗，吼了一大声，我以为说不让拍，然后拿枪就开始往前一冲，我还以为是指我。